是辽宁省昌图县镇里南无阿弥陀佛。请讲。就他讲是我讲，是我讲。我讲就是首先得讲讲我家孩子，他从小呢就得病，从小3个多月吧就开始得耳病。我也不知道我今生累世吧，造了很多的业，但我不知道究竟伤了哪些众生，造了哪些业不行呢？向大家请教一下。从小他3个多月就得闹耳底的病，后来呢他就转为就是那所说那些也不明理，不知道是伤害众生了，他就说是得到脑病了。脑病那是没到1周岁前说的，他那个就是治脑病，3岁多前才会走路。刚开始不会走路，不会说话，就现在说话也是不像人家那么清晰。现在他的智力呢，也就像一般就是3、5岁的孩子那样。咱们说话的，他有时候他听不太清楚，完之后呢还背。我就先说说我孩子这事儿，他是经常的就啥抽搐，有时候重，有时候轻，经常换。你就刘老师观察一下，我知道你很累很辛苦，但是没有办法。就是以前吧，没有学法，没有学佛，也不知道是他这病是什么业障，就以为就是就是得病。现在经过学佛呢，知道是业障现身的，知道是我这是父母造的业造得很深。也不知道，但我不知道究竟我伤害了哪些众生，帮我知道我这罪业是深重的因。菩萨呀，我现在不要你忏悔，我要你借着他的情况。他就是4岁会走路，等到是那个14岁就开始就抽搐，抽的时间很多。念书在学校也经常抽，走路也抽。总到是吃饭上厕所什么时间都抽，就抽的很重。现在他右侧身子一半打身子不好使，右侧是胳膊腿都伸不了，就这样式儿。耳朵不好使。他每次犯病前吧，都是就左侧就这块儿先冷，发冷，完了就来病，就那样式儿。犯病重的时候呢，他就是也不知道是啥，就嘴冒白沫，脚手都是抽搐，都是那样。完每次犯病都不一样。
你家住过农村吗？我家住昌福镇，住过农村吗？住过农村。你家院里有没有一个井？院里有。那井呢？我家在农村的时候院里有个井，现在我已经搬出来了，把房子卖了，不知道他那井往哪咋处理。你当时你家那井咋处理的？当时我家那井一直用着呢，一直用着啊，就往上裂水，就当就是正出的管子。你家的水有的时候多，有时候少吗？那一直很少，打井时候就没打好，但是也就是很上很深的，但是上的很少，它很浑浊。我问你啊，有的时候多点，有的时候少点呢？那看不出来，用的深的。你家这井什么时候打的？86年好像是，86年左右。那是他5岁，因为他是89年生的。他病啥时候得的？抽风是得13、14岁去，刚开始很轻的，能站住，现在这犯病就站不住，犯病就挡不住。就是有一次我上我家邻居第一次犯病去，上我家邻居串门去，咱那嗑瓜子儿呢，他就把这瓜子皮往那边推，说这都是宝贝，这都是宝贝。完我们也不知是咋回事，说一瞅着他就很不正常。就一个那次，完他就经常的，就有时候就犯不说一次皮一次住，后来就站不住了，每次犯病都得坐。你们那个地区，别人家的水也那么浑吗？那真就是跟人家打井的也很少，但别人家不那浑。刚是打半个烙吧，就吃饭了，吃饭完了就是好像说里头像有点就像那个塌了是咋回事呢？完了下馆子就是那个女主说，他就听人那说，究竟是咋回事那我不知道不明白。既然不知道，就出问题。所以呀，咱这口井里边为啥出的这个水？为啥有的时候高，有的时候是低？这水为啥浑？心眼儿不好使。这里边有井神呐，你破坏了他的家园呢，不找他吗？不冲，不难过吗？所以说，你伤谁都害己。你种的这个因，他得的报，因果报应先前。你伤人在先，他得报应在后。你让他家没法过，你家也这么多年也在病苦当中。所以说呢，因果报应现前呢，你哪做错了？你看你哪做错了？这土地呀、大地呀，我们随便开采，我们想干啥干啥。虽然在你家1亩3分地里头，也要出事儿，因为它毕竟不是你家，不是你家所有，它是属于大自然产物。尽管你在这院里边住，属于你的，属于你的地盘。等你搬出去的时候，这地方属于谁？还是属于大自然的。你在那里边有居住权，没有所有权，所以你打的这口井，殃及了你家的后代。为什么我们不可以动用大自然的产物，不可以动用大自然的万物？我们今天来到世上，只有奉献，没有过多的索取。我们本身对这个世界，我们就没有贡献。我们来到这个世界上，对国家、对党都没有贡献。我们任意的索取，那个地盘你家做了，就以为你家的呢，你就随便开采，你不脏乱吗？
你家后代不遭难吗？这是他的叮嘱。你看我前天不谁拿着手机，我一看，手机上泥石流从这楼顶上就过来了泥石流，为啥那泥石流能来呢？我们不遭难吗？不报应吗？我们不开采它就报应了吗？那就自来水吧，就供不上，经常没有。完了就是说大伙说打井，公园里边那家也打井，但他呢那井就比我这强，因为他那个中间就没休息，我这个中间休息不是休，这现在知道不是休息的事儿，那前就以为是中间休息，停一阵不能停，那前不明理不知道是咋，就不明白，我错了。你当时打井是什么情况？当时家讲打井就是这当地的水就是自来水供应不足，不经常有，就因为就那这事儿大人就。你打井是里边那墙真的，他那是挖的往中间下的挖，下正土的挖。有没有石头子儿？没有石头子。有没有个成本石头子儿？他那个就是那我不太找太好了，完就知道这会儿挖出来挺稀的，就是稀的，就你吃就打办公上就是大伙说累了吃饭，吃完饭完再接着打就是。不是那个的。是当时那就以为是那事儿，不知道是啥原因。你都不应该再打那井。那事儿不明理也不明白。你看那井子都在边上看着呢，我的家人被他破坏了，人家人报复你。他自己打的就不顺，那就不明白。人家家园你给破坏，你家能顺当吗？不明理那就不明理，真的。现在知道错了，认错了，让人错了。咱们现在才知道不应该开采的东西不开采，不应该我们动的东西我们不能动，感到愧疚。我们再动，感到的天灾人祸更多了，不应该再动了。你看你这口井打的，这口井好像是86年的，他是得病，就是他81年生的，生3个月就脑耳底的。脑耳底到那大夫看就说是结核性中耳炎，结核性中耳炎就是到过了7、8个月，他就右着身子就不好使。完了又检查的是变的，说是就是结核菌进入脑袋里了，变成结脑了。挂了呀1个多月滴流之后呢，完了他就是回家一直越来越不好使。就4岁刚会就是斜着往前往里边走，不会往前走。那前也不会说，现在说话也不清，就咱这说话唠嗑他都听不明。他每次犯病，他就这嘎特别冷，就一股凉风似的。佛山要改变自己，一切都是感召而来，改变自己，一切都会好。你家养过猪吗？养过猪就是3、2头，没多大批。养过的很少。有没有过？养过。别说多少，有没有过？啥时候养的？也是80几年。
就生他那前就养我，生他81年生他，那年轻就养我，在那里头也养不起他。所以说呀，这猪说你怎么就打妄语呢？你不能养，你不养我，不杀我，我让他闹耳底子。看看，如是因如是果，都是因果现前，因果报应现前。生死轮回当中的业因果报现前。咱们今天找病，咱们不会找方法。找病我什么错了？我什么错了？我什么错了？我们往前找，不会往后找，不会给自己找个出路，都来找原因。我将来我造了这么多的业，我这么大的病，我怎么办呢？我今后怎么办？没人想这事儿，咱没人想这事儿，这是大事儿，为啥没人想？我们那时候我们不懂，造了因得的果报了。我们今天还做因吗？守戒吧，诵经念佛，我们大家就离苦，不给下一世下半生带来磨难。不带来病苦。他这是93年在北京协和医院做的从耳内膜手术。菩萨呀，原因找到了咋办？诵经念佛，化解冤怨。像伤害的这些众生，像诸佛的赔罪，是吧？他好没好做人？这么严，现在控制住了，就是耳朵笨。现在就是咱正常说话，他听着。所以说呀，诸佛的说让你来找方法来了，回家咋做去？对，这方法多殊胜，多圆满呢！战争即将发生，战争，诵经念佛都好，都化解了。咱不相信阿弥陀佛吗？找迷茫，到处找，到处找。大家要是都明白理了，还千里迢迢往这跑吗？所以发光的让你们回去明理，不明白再来。我们大家不会方法，不用方法，就是个求来求去，求来求去，把时间耽误了。没有念佛的时间了，挑时间，就是业障现前了，伤害众生太多了。既然伤害众生太多了，我们大家要明理呀，找方法。今后咋做？伤害的众生也会和你化解冤怨。你说呢？他现在一天天天念佛念的还挺好，就诵经是不念佛念的还行，挺虔诚。你咋办？我也现在就诵阿弥陀佛心经，我也天天做好在讲。我也知道我业障深重，但我不知道我究竟是伤了哪些众生，我想将世界开导。这些事情足以了吧？足以了吧？所以说大家不要迷，我们今天来就找方法。过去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，把握当下。我怎么做？我能离苦，我能去西方极乐世界。我们要的是方法。我们迷在过去式当中，在求当中，我们啥时候能走出误区？你说呢？我不是不给你们看，我给你们看。
但是我不助长你们贪恋在这里头。你们只在求当中老看神图，老看这些东西，我到哪儿咋的，到哪儿咋的。我们不解决我们今后的处理问题，不解决我们生死问题。知道了这个因果报以后怎么办？我痛下决心改正。对，我找方法，我要离苦得乐去。我不敢再造了。这方法，经过学佛，我也知道了，就是我以后以前犯的错，我一定后不再造。现在我都很悔恨，我学佛学太晚。你现在也不晚，哪怕你现在戒了也不晚。为啥？一念间呢？悔恨干啥呀？学一辈子佛不明理，当下明理。谁是菩萨，谁是佛？咱过去是哪个没修过佛，哪个出离了？别恨，别怨，就把握当下。你过几年以后，你就恨今天了。等到来世呢，你还恨今天。我当初为什么不好好念佛？我没出离，我今天又来了，麻烦，别干这后悔事儿。现在不想昨天事，5分钟的事情过去了，不想了；10分钟的事儿没来呢，就当下。哪天来的？我前天。现在听了好几天了哈，听了这么多的因果报，都听懂了，听懂了就看看我今后怎么办，怎么发心发愿，断恶修善，一心念佛，成佛度众生。加入这个心愿，我也天天发，这都是我内心的方式。所以，让大家在佛力的加持下，我们共同努力出六道，六道可怕，六道可悲，六道可怜，共同努力。我们不知道的事情太多了，我们放不下执着，还在这里边打圈打转，麻烦。知道这个道理，知道你在伤害他们了，向他们真心赔罪，诵经念佛，和河神赔罪，和万物生灵赔罪，出离苦海。我们今天方法呢？你说呢？他完，我也想说说我自己，我也一身病，我就从小就10多岁前吧，就腰疼，那劲儿腰疼还轻，这一年比一年就轻。现在我走道都腰都变形了，因为我母亲吧，以前也得过这病，但她就是死之前，她那腰病现在还重。我是不是？我说这是都照顾，共同照顾。我现在我学佛我就往这方面想，但我究竟是咋回事，我还是不明白。我刚说完，我刚说完。我刚说完啥？方法，告诉你的方法要会用。你说呢？可能今天我不给你那么多的满足，因为时间不够。大家你也想问，他也想问，都想问。实际我应该给你们每个人都来满足。就剩今天一天，还有明天一天，这周就结束了。尽量让大家都满足。你说呢？虽然是啥的，我知道你很辛苦，但我还想跟我辛苦无关，我是让你们大家都明理，跟我辛苦无关。你说不明理咱不行啊！我还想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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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都想问，我都想问。那咱就问。你就问我这脸上还是来这么一年的出生，跟他一样，业障而来。就是这10年就开始啥，早没有。感召来的，
你伤谁谁不报复啊？没忏悔呀、不认账啊。佛前求忏悔，没有不好。你说呢？佛前忏悔，我也忏，但是我说还是具体一点，我说究竟像伤害哪种众生呢？行。伤害哪种众生呢？我知道我伤害自己，伤害自己没有出离心，伤害自己不明理，所以他不走。他告诉我，你也不要问，你也不要说，你也不要求，你啥时候做到了，我自然的不动。需要你的明理，需要你的觉悟。所以每个人上这来学方法，方法带回家去，你看好不好？就我们那位小菩萨，那天周一来的，他跟他的母亲，他是钢琴老师，小学呢，看了吧？你看这孩子好不好？好吧，他学的是方法，这2天照着做挺好。我经常起来我看他了，我说你一会儿别，昨天下午我说你不要跟法了，告诉大家你咋做的，你表现挺好，你告诉大家你咋做，没有机会。昨天晚上我们回来的时候，都可晚的。今早起来我还在审视频当中，本来我应该早点过来，我还在审视频，5点钟起来就得审视频，为了尽快把东西拿出去。到点了。我经常起来，我都没上香。说实在的啊，我不洗脸，我好着呢。跟辛苦没有关系，跟业障有关系。你说呢？跟辛苦没有关系，所以我们大家要找方法，怎么处理？想想这个脸，我就不能待了。我怎么能处理？我再不处理，我不一定要造什么业去，我不一定就感召什么来的。你说呢？我也是，就是经常嘛，就经常出3、9天就都出浑身是汗，就走道了。还问啥？问，来回不容易。我们方法不用就求啊。佛给我们的方法我们不用啊，就是个谜呀、以前请佛那前就是他，因为他有病情，这都10多年了。刚开始就是初一15上个香，到那磕2个头，求保佑，也不念佛。那时候求保佑，今天求病苦。现在就是经过学佛了，就是不求出离，就知道也知道忏悔，但忏悔始终是不到位，就是众生始终不得解脱。菩萨呀，刚说完，别管我们众生，你们做到了，我们全解脱；你们做不到，我们谁都解脱不了。不注重自己的修为，就看众生。你做啥工作？我没做工作，他小时候就有病，一直在教会。啊。现在我们家就娘俩了。他爸去世12年。一个人带着孩子苦不苦？苦，是吧？没苦够是吧？还得继续苦下去。不想了。既然不想，为啥放不下？还追求那些苦？现在我不可怜你，
不知道。我以前我看着什么我都哭，看着什么我都哭。可怜是必有可恨之处，我也知道。我现在我不哭了，我为啥不哭了？我那时候哭也没有方法，我哭。我现在有方法了，我不哭了。我不知道那几年我就哭啥，我不知道。我现在找着方法了。不但我找着方法了，我要把这方法告诉给大家。找我们不苦的地方去，去那不苦的国度去。苦啥呀？哭啥呀？造业所得，必定受果报。我们从现在开始发心发愿，我们再也不苦了，出离呀！我们不会这个方法，还在苦海里苦苦的追求，我到底长回去，我到底长回去，我们求不来的苦更苦。断不了的烦恼的苦更苦，这个苦厉害呀！你这是追求的苦，你这是追来的苦，你那是业障的苦，你那业障的苦能消除，你这不应该追求的苦，你苦上加苦，为啥就不明白这个道理？处理呢？是吧？看起来你还是没苦够。还在苦苦的追求的苦，所以回家吧，多看我们的视频，多看我们的光碟，多看一看，大家都在苦海里面用什么样的方法解脱，把我们自己救出去，不在苦海里。你说方法就是念佛，你再怎么找不如念佛。念佛，阿弥陀佛能接引我们，帮助我们离苦，是不是？别迷了，孩子苦不？你苦不？为啥不带着孩子一起处理？对，对，我们现在最唯一的方法，没有二条路可走。过去的苦我们不想，念佛吧，阿弥陀佛大慈父帮助我们消业障，帮助我们化解，帮助我们和众生化解冤怨。我们得真心。阿弥陀佛大慈父念声佛号告诉我们，灭除81劫生死重罪。我们什么都不想了，就处理。只有阿弥陀佛能帮助我们处理这3界火灾。你说呢？想啥都没有，问啥都没有用。当你不知道苦的时候，你问问你的苦的原因，知道这么苦的苦，你为啥不处理？是吧？还有事吗？你还想说啥？还不知道说。你还不听，人家还不会哭。人家还不会哭。对，王叔，他从小就是啥，从小得病就不会哭。咋再苦的事，就他爸没那事儿就那么想，这个事儿真忘说。一滴眼泪都没，不会。你忘说有人提示你呀，给你往沟里带呀，迷呀。方法都给你了，你还没听明白吗？既然他不哭，他为什么不哭？刚强，他看懂了，哭什么？是一身业障，哭什么？没人带他出离，他那个糊涂吗？没人带他出离苦海，就想哭去了。你们苦，护法还苦。我们迷，我们护法还迷，带着往沟里钻。我错了，我错了。怎么能行？不是我要说那个大不让我跟他。你传吗？你传吗？对不起。你怎么传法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啊，我错了。我们人看不懂他的神识为啥不哭？他怎么来投胎的？
报的深，让父母看懂，父母看不懂，还带着在苦海里苦苦挣扎，不出去，为啥都不哭？哭有用吗？解决问题吗？每次唱出离这苦海，那才有用呢。就是唱回劲儿，我就从内心发出，也是就是压力很多，就是总是哭，他就不哭，但我这心里认为他是病，现在我也明理。所以说呀，你问人家没话，人家不想说，人家明理了不想说，你不明理你啥都问，人家哭啥？我那时候我不明理你，我哭，我现在我明白了，我才不哭呢。你说呢？明白了？我在咋做？人家4点多留的孩子，你咋这么好？你得说话做到啊！我告诉你，到这西方极乐世界查不到你名儿，不打你，一定说话。阿弥陀佛。不打忘你，不打忘你，绝对不能在六道里再轮回了。啊，已经苦够了。行，这你不用了。你别，他报恩呢，你不懂他的心呐，你完全不懂他的心。他是来度你的，为什么他现这个身，让你明白？别拿谁都当凡夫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谢谢。不不，咱们跟这老菩萨相似不？相似吧？他醒了，你们醒了吗？醒没？没醒。啊？都醒了？行了，下课。真的，我们太迷了，怎么不可以再迷呢？该醒。